大家好，我是魏之超。今天我想谈一谈查理科克被暗杀事件。谈一谈他遇害之后我看到的两件事。一件让我非常恶心，另外一件让我觉得很恐惧。这几天我和我太太一直沉浸在悲愤和难过的情绪里啊。查理克克是我和我太太最喜欢的美国保守主义意见领袖。我们非常喜欢他逻辑很犀利，辩论的时候总是能够一针见血，但同时又保持着温和的态度。哪怕我不同意他所有的观点，也不妨碍我认为他就是一个保守主义者最理想的样子。那我先说那件他去世之后让我觉得特别恶心的事情，那就是美国最著名的恐怖小说家史蒂芬金在事件发生之后第一时间发的一条 X 推文。推文的内容翻译成中文呢，大概是这样的。他说，枪杀查理科克的凶手动机尚不明确，然后是一个括号，括号里的内容是尽管他很可能精神不稳定，破折号，这不废话吗？然后括号结束。史蒂芬金接着说，但很明确的是，这又是美国枪支暴力的一个例子。表面上来看，史蒂芬金的逻辑似乎无懈可击，从动机不明到凶手可能有精神问题到归根结底是枪支暴力，这是非常典型的，可以说是很公式化的左派的叙事。但为什么它会让我那么不舒服呢？大概是这样几个原因。首先呢，是这个帖子里那种踩在尸体上宣讲自己的政治议程的那种冷血和机会主义，这是最直接最核心的原因。查理科克是一位非常著名的保守派的政治活动家，在政治光谱上可以说是史蒂芬金的死对头。那么在史蒂芬金的这条推文里呢，我们看不到任何对一个刚刚遭遇枪击的人的基本的同情和人性关怀。在枪击刚刚发生，事实还不明确的时候，尤其是凶手的动机还不明确的时候，一个正常人的第一反应通常都是震惊，担忧受害者的安危，谴责暴力行为本身嘛。而史蒂芬金的第一反应却是立刻把这件事情作为一个弹药来支持他自己的政治议程，也就是枪支管制。他没有把这次枪击事件看作是一个很具体的人遭遇的具体的不幸，而是把它抽象成了一个抽象的案例，抽象成了一个服务于他自己政治观点的一个案例。这其实有一个术语叫做政治抽水，也就是利用别人的悲剧来证明自己的政治观点是正确的。我觉得这是非常冷血的，也非常投机。一个人对他的对手的不幸毫无怜悯，而是急于把它转化成自己的政治资本那么无论他的政治理念听起来有多高尚，这种行为本身我觉得都是很令人不齿的。那么这个帖子第二个让我很厌恶的原因呢，是它非常完美地展示了什么叫做有选择的同情。完全可以想象如果这一次的受害者是一个与史蒂芬金的政治立场相同的人，那么他的推文很可能就会变成我的心与某某同在，这种针对性的政治暴力是可耻的等等等等，诸如此类但因为这一次的受害者是查理科克，史蒂芬金的同情心就立刻消失了。那取而代之的呢，就是他现在写出来这一段是一种很冷静的，甚至是带有一丝快意的那种政治分析。显然在史蒂芬金的眼里查理科克首先是一个政治符号，其次才是一个人。当他把科克简化成一个符号之后，那他就可以心安理得地忽略查理科克作为一个人的痛苦，而只关注他作为一个政治符号的那个政治价值。这就是把政治对手非人化这是很丑陋也很危险的。这条推文第三个让我觉得不爽的点是他展现出史蒂芬金思维上的那种傲慢。他首先说凶手的动机尚不清楚，但他紧接着就说，但是很清楚的是，这是美国枪支暴力的优异案例。这是逻辑上的一个巨大的跳跃枪击案的根本原因很可能有很多种有政治仇杀，有个人恩怨，有精神问题等等。枪支只是这个案件里面的工具。在不了解动机的情况下，直接把问题的核心归咎于枪支暴力这样一个非常宽泛的标签，这实际上是放弃了对这个问题真相的探索嘛。他其实是直接套用了自己心里早就准备好的一个标准答案。然后呢，他轻描淡写的把枪手归因于精神不稳定，这同样是思想上的懒惰把所有无法理解的暴力都归结为是疯子的行为，那他就不用去思考那些更加复杂的社会文化政治的因素了。也就是说，史蒂芬金呢是一边在以精英的口吻发言，
而另一边呢，是直接放弃了精英本来最应该具备的那种深入思考的能力。这是一种非常傲慢的姿态啊。不但傲慢而且还非常的居高临下啊。这就是我想说的第4点那就是这条推特几乎每一个字都在透露那种居高临下的精英姿态啊。尤其是废话嘛这个词啊，简直就是这条推文最让人恶心的画龙点睛的一笔啊。这个词传达出一种这还用说吗，傻子都看得出来这样的一个态度。史蒂芬金不仅仅是在陈述自己的观点，他还是在嘲笑那些可能不认同他观点的人。这种居高临下的姿态不是为了沟通和说服，而只是为了彰显他自己的正确和对方的愚蠢。如果说史蒂芬金的这条言论是让我感觉到恶心啊，因为它代表了上一代精英的虚伪和冷血，那么接下来这件事呢，是让我感觉到了恐惧啊，因为它预示着未来。是个什么事呢？是我看到了一段在网上流传的街头采访视频，采访的对象是德克萨斯大学奥斯汀分校的学生。这段采访的视频我会放在屏幕上，声音我就不放出来了。我大概给各位描述一下。采访的那个人在校园里边问学生对查理·科克被射杀的看法，学生的反应呢，几乎是无一例外的冷漠和残酷。比如说有一个人就是回答了2个字：高兴，再见。还有一个人说，那很好。还有一个人说，总得有人做这件事。甚至当采访的那个人问他们说，如果你手里有一个魔法按钮，按下去就能够阻止查理·科克被暗杀，你会按下去吗？有一个人回答说，我不会，我觉得事情发生都有目的。还有一些人说，我对此没有任何感觉。其实查理·科克去世之后网络上有很多人在幸灾乐祸，很多人甚至是公开庆祝。那坦白说那些虽然非常刺耳，但还在我的理解范围之内。如果我现在被史蒂芬金附身呢，那我会说这些人只是傻逼而已。傻逼其实还是有的救的，因为说不定哪一天就觉醒了呢。但是呢，出现在刚才那个视频里的这些天之骄子，这些美国未来的精英，他们的反应是完全不一样的。他们几乎无一例外都表现出一种冷漠，一种有点带有那种精神变态特质的那种冷漠。你们看过电影里的那种连环杀手吗？这些大学生脸上就有那种表情，他们没有庆祝，没有嘲讽，也没有愤怒，他们的语气就好像在讨论一件无关紧要的小事，好像死掉的根本就不是一个活生生的人，而是一头畜生。甚至我感觉他们的口气仿佛就像是在说，不就是死了一头猪吗？死了就死了呗。这种反应比那种公开的庆祝，比那种幸灾乐祸更加让我恐惧。因为庆祝也好，幸灾乐祸也好，至少还是把对手看作是一个人的，是把对方看成是一个值得你投入情感去憎恨的敌人。而这些学生的反应呢，仿佛就好像查理·科克被谋杀和路边一只老鼠被车碾死一样，没有差别。这就是这个视频最让我恐惧的地方。因为我在这些学生的眼神和他们的语气里面感受到的是，查理·科克在他们眼里根本就不是一个人，而是一头畜生。所以在我看来这些学生已经迈出了非常让人恐惧的一步那就是把对手非人化。非人化这个词我刚才在说史蒂芬金的那条推文的时候也提到过。非人化就是不把敌人当人了。当你不再把对方看作是一个跟你一样有家庭、有梦想、有痛苦的人的时候，那你对他施加任何形式的伤害也不会引发你自己内心的道德拷问。因为你杀他跟杀一只蚂蚁没有差别。心理学家做过不少这方面的研究他们发觉非人化这种倾向是所有大规模的暴行和种族灭绝的思想前提，所以它是非常危险的。所以呢，在刚才那段街访视频里面，我看到的是美国社会撕裂的真正的深度。美国左派右派之间的那种裂痕已经深到一方不再承认另外一方拥有基本的人性了，对方不是敌人，而是畜生。这是让我非常心惊肉跳的。这些年来我是一直计划着要把我的女儿送到美国去读大学的。但就是在看到这个视频的那一刻，我是第一次对这个计划产生了动摇。如果未来美国大学的校园里都充斥着这样的一群年轻人，他们随随便便就把观点对立的人非人化，那我还真的敢把我的孩子送到那样的环境里去吗？
好在呢，这几天我也看到了很多其他大学的学生在非常和平的、充满人性关怀的在悼念查理·克克啊，这让我稍微感到一些安慰吧。毕竟不是所有的美国大学生都像那个街坊里那样的啊，那个街坊里边的可能也是刻意剪辑出一些比较极端的反应。但无论如何吧，在未来为我女儿规划大学教育的时候，学校本身的意识形态取向是怎么样的，这个因素的权重会大大的增加。我是真的不希望未来我女儿上大学的时候，大学也分裂成泾渭分明的左右两种。就先说到这儿吧，再见。